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视频，我是瑶瑶。小猫是一直以来大家都非常喜欢的一种宠物，很多人都在家里养猫，而且还将它们当成是自己的猫主子，一点都不敢怠慢，好吃好喝的伺候着。有一个主人就想测试猫咪喜欢吃生的还是吃熟肉，结果还是显而易见的，镜头拍下全程。小伙伴们也可以猜一下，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不够、中途疲软、阴茎短小、虚汗、阴囊潮湿、肾虚引起的腰酸背痛等男性问题，可添加中医老师微信8783400，中药秘方调理，对症下药。记住中医老师问诊微信8783400，海内外患者朋友皆可免费咨询。并没有生肉之后才开始吃了一块熟肉，但是还没有嚼一下就将嘴里的肉给吐出来了，这个结果可以说是非常的明显了。猫咪是喜欢吃生肉的，肯定是嫌弃熟肉太老塞牙。小伙伴们有没有猜中这个结果呢？看来动物还是跟人不一样啊，我们人类肯定是更喜欢熟肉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朋友们别忘了关注、分享、转发哦。